哎，舅舅，对，来，对，这个是那个叫什么？烧饼。烧饼。烧饼。Yeah, 烧饼。他叫那个。那个。他叫那个。他叫那个。那个。他叫那个。这个我还没取名字，叔叔帮我取一个吧。叫 egg。egg。蛋蛋。真的吗？好吧，那就叫蛋蛋吧。紫色的蛋。这两个是那个张浩连送我的，然后这个是我粉丝送我的，就是他们熊比较多啊，然后每天就放在床上，就感觉挺舒服的。就其实我本人是。没有这种收藏小熊的意思，我不会把床就是哦，把熊当成床就铺一床那种，不会的。哦，这谁啊？哎，那个快进来，你的已经结束了。刚刚是洗厕所啊。你猜我们在你床上找到了什么？穿过的袜子。哎，你干嘛了？还有啊？洁癖的 AJ，哎，水盆也在上面，你脸盆也在床，我真的。大扫除丢我床上的没有啊？我们没大扫除啊！我们丢的，我们宿舍一直都那么干净，没有大扫除。对，没有大扫除。你们明明就有大扫除没有，啊，没有。我敢保证没有大扫除，我敢保证我。经常的这个东西会在就在你的这个床上，来，经常不就是这样睡觉的吗？我被阴了，还要拿麦克风。我只是去上个厕所而已，怎么会？哦，就是你，就是我们冤枉你了。不是这个，真的太乱了。这个不是我的，就是你的意思，就是你上了一趟厕所之后，然后我们故意把你的床弄成这个样子，还是你上了一趟厕所，然后你的前奏需要这样子换这么多衣服？不是，我平常真的不是这样。我平常大概就只有，就像这样而已。没有，AJ哥。对，AJ哥，你看着大家的眼睛说，你的床平时是这样的吗？但这个袜子不是穿过的吧？啊，不是新的，新的，就新的，新袜子，新袜子。这个袜子对，才拆都起球了。啊，还有机会挽回我自己吗？没有机会了，我还上了床，假装自己平时要怎么睡觉，根本没办法假装下去，就因为就上个厕所。你看他上厕所的手指，他也要弄成这样，好好的手指他掰成这样。对，你打算怎么澄清嘛？你告诉我，你不，我好，我认真解释一下，这个东西平常我真的不放床上，这样太脏，这个放床上真的太脏了。啊，对，他有的时候不会放床上，他会放在郑姐的床上。放在我们的饭桌上，我一般。我这是垮了吧？我怎么解释都解释不了。这个，我自己都觉得有点不可思议。你这是最，我刚刚感觉不可思议。他刚刚觉得一直在笑。这是一个阴谋，这是一个阴谋。我平常真的没这么乱。是这样的。这谁的床啊？平时我的床。这谁的床啊？因为我家里人就教我。你住的地方，你一定要打扫干净。所以我平时没事的时候就打扫一下卫生，所以我平时就很干净。虽然我没有洁癖，但是我很干净。进你床三个月第一次。你今天要主动洗刷洗衣服。我真的感觉掉入一场骗局。这个地方平常根本不是长这样，然后我的床变成这个样子。这个不是我的外套，谁放在我这边？怎么样？你们才会相信我？平常真的没只有这样子。我这说不，我已经我知道我搬不回来，这个事实吧，以前那这个不是真的事实。杨总你在干嘛？在补课。杨总你在干嘛？杨总你在偷偷整理啊？看一看彤彤就知道，他是一个很爱整理的人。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的床。啊，因为我平时真的很喜欢整理，所以说我就喜欢整洁，然后就会把东西摆得比较齐，然后比如说帽子就摆在一起，然后一家人整整齐齐的，看起来都比较舒服一点。然后这些，然后就把床弄得舒服一点，然后自己开心一些。要不表演一下吗？来，要不和舅舅唱一首《说爱你》吧。这个是最近舅舅新买的尤克里里，舅舅的尤克里里，然后昨天才学的。哦，昨天晚上。我就是